孟兰，孟兰，为何今日见我，不如往日亲近了？往日若是有让公子误会的地方，实属是孟兰的错。公子拍下连生方，孟兰心中千恩万谢。日后定当尽力做好伯头，再无其他，还望公子明白。这是为何？公子有何不解？若拍下连生方的是张公子、刘公子。 孟兰也需将自己一并奉上吗？这是商界规定，还是人情暗律？你知我不是他人。孟兰，我以前没问过你，我今日只问一次，你心中可曾有我？ 公子可知，这世间情字，偶有坚如磐石，多的如浮云一般。不必如心劳神。孟兰，你可以不信别人，信我一次可好？公子请自重。舒姐姐。 回来了，我与你同去。